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，今天为大家讲拍打肘窝和我们的手的小臂这两个位置呢，拍打呢可以帮助我们调理咳嗽或者嗓子不舒服，嗓子发痒、发堵以及胸闷气短。好，下面呢我先为大家示范一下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在拍的时候呢，手掌呢我是很放松的。我先讲一下，我们拍的时候不要把手掌硬着，可以稍微放松。大家刚刚看到我拍的时候呢，手掌是放松的，也就是说你在拍的时候不要把手掌绷紧，这一个是很重要的，放松下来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拍的时候力度才能透过你的小臂。有些人呢，你经常咳嗽，嗓子不好呢，摸一摸你的小臂，是不是非常的僵硬？如果是的话，一定要把这里给它疏通开。当你出现以上症状或者不舒服的，那我们就可以拍打肘窝，一直拍到手腕这里。这两个位置呢，我们在拍打的时候呢，是可以刺激和疏通心经和心包经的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来给大家详细的讲解。如果说你出现咳嗽或者以上这些问题呢，第一个先拍打肘窝，肘窝呢可以拍的稍微时间长一点，放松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拍打个几十次，或者是3到5分钟，你这个地方就会出痧。如果说你是寒的话，基本上你的痧可能出现的比较发黑啊，或者是有黑色，有些人出现红色，特别的红，一般情况下火大的才会出现。好，肘窝拍出痧了以后呢，那我们就开始往下拍到手腕。先记着啊，先在这里拍打3到5分钟。当然了，你比较严重，可以在肘窝这里多拍一拍啊。好，再往下，这是，然后拍，然后再往下，好，拍到手腕，也就是说我们1、2、3、4拍到手腕。平时呢，我们就可以1、2、3、4去保养。如果说你以前没有拍过这个，或者是你有这些问题，你也没有去做过按摩或者保养的话，你这个地方拍起来是非常痛的，因为它非常的堵。就像我自己，经常没事了疏通疏通，有时候也会非常的堵，因为这个四肢都是我们经常运动的，承受力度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一般情况下去做放松和疏通呢，都会在后背，要么小腿、大腿，很少去在这个小臂上去给它放松。所以说我们把小臂给它松开了以后呢，效果是非常好。好，来开始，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可以做多少呢？要是你不知道我该选择做几分钟或者做多少下，那我们要是不是很严重的情况下，我们就每一个部位拍打49次，然后一直拍到手腕，就整个手臂给它疏通。如果说你特别的严重，那我们每一个部位拍打3到5分钟。好，这两个时间点大家一定要记清楚。拍完一次，另外一次呢一定要做，不要说我只拍一次，2次都要做。这样的话，你的问题好的才会更快。好，2次也是一样。如果很严重，在这一个位置拍打3到5分钟，这样不停的去拍，手放松。好，要是平时保养一个位置拍49下，自己数着。好，49次拍完，再下一个。贴着手掌要贴着，大概4个就拍完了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平时要做的话，就是你一个位置拍打49次，也就是4个位置去拍打。这样的话，你能坚持做个半个月，你会发现你这个手臂就没有那么僵硬了，而且都是比较通畅的。相对来说，你经常有一些咳嗽啊、咽炎、嗓子不舒服的问题，应该得到很好的好转，甚至全都好了。这是2点，再给大家重复一下，就是在你这个问题比较难受，这是2点，再给大家重复一下。在你嗓子发作或者是比较难受的时候，每个部位拍3到5分钟；平时保养每个部位拍49分钟，这就是疏通我们整个肘窝到手臂这一段时间。这就是疏通我们整个肘窝到手臂这段距离，效果非常好。如果说对养生运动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在下方评论留言和我进行交流，谢谢。